饱餐一顿之后，什么心情？一婷，好幸福啊！真的吗？真的。你刚刚吃生蚝好像遇到一点小状况。因为它生蚝其实它那个豪华版就是整个一大，太大了，对，太大了，所以以女生来讲的话，可能就会比较难吞。分开吃好像有点可惜，对对对，好像没有弯下就有点对不起这道料理，嗯、但是弯下对女生来说又有点辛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丁特，欢迎收看特好吃之海鲜稽查员系列。今天厉害了，自从我们上次四万一那个顶级炮馆拍完之后呢，很多人都希望我可以也顺便稽查一下这个北部的海鲜餐厅的市场。但是我找来找去，北部的海鲜餐厅绝大多数都比较不新鲜，没有靠海嘛，那个活海鲜的成本很高，那真的有活海鲜的餐厅又非常贵，所以我们费尽了千辛万苦，终于找到一间比较稍微亲民一点。今天呢，还请到了这个第一位啊，这个海鲜特派员的来宾，图奇狂粉无数啊，最近忍痛宣布封奶的一婷王一婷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一婷。一婷平常有吃海鲜的习惯吗？其实很少，全靠你带我出来吃了。那你平常对海鲜有什么要求吗？会不会容易过敏或者怎么样？嗯，如果吃到不干净的，哦，是，对，我皮肤很敏感，皮肤很敏感，对，然后我的味觉也蛮敏感的，所以假如吃到就有点臭的，我就可能会觉得呕。看来你很适合当这个海鲜稽查员。那话不多说，我们进来试试看吧。他这边生蚝听说也是招牌哦，我感觉今天龙虾生蚝是我们的主轴，除了龙虾以外，我想要抓住那个秋天的尾巴。嗯，然后秋天要吃什么吗？要吃什么？秋蟹。秋蟹，因为螃蟹在秋天是最肥的，秋天是螃蟹那个啪啪啪的季节。你会吃那吃膏吗？我会虾膏、蟹膏，我超喜欢吃的。那个膏就是它们的生殖腺，所以在秋天会特别的肥美。所以我们一定要来补个螃蟹。厨师帮您上的是大闸蟹，然后旁边搭配的是镇江醋，可以一起搭配使用，它可以提升大闸蟹的鲜味。谢谢哦。谢谢。哇，这比我想象的还要夸张。好多。哇，这大闸蟹的膏，它很像马蹄，它的口感好像马蹄。嗯，绵绵的。它很软糯。而软糯到有点接近黏土的那种程度了，但是你油不需要咬，就是你在嘴巴含大，含的大力一点就化开了。嗯，但是需要含的，它不是黏进去，稀稀的。因为一般像龙虾膏啊、蟹膏吃起来都会比较稀，它这个好粘稠，嗯，很鲜耶，我觉得就完全没有什么怪怪的臭味。我还没有吃过这么大只的大闸蟹，这个一只是。是多少？刚刚老板说六两。如果是我，我就放了。真的吗？我怕我的手，怕人家忌讳。看两位剥得很辛苦，这边有推出终极大闸蟹，这边是三只的肉量都帮您取出来了。三只？对，你可以直接用筷子把它挖起来吃就可以了，但可以用到你的双手，也可以使用到你的大闸蟹。哦，大闸蟹的小脚好甜哦，是吧？有点惊艳，这很像是小帝王蟹，因为一般螃蟹这种小脚不太吃的，都吃蟹钳跟身体而已。但大闸蟹连这种小脚都好鲜甜。这边帮您上的是我们的豪华版的法国生蚝，上面的话是生蛋黄、鲑鱼卵、虾卵还有海胆。这个看起来没有酱哎，它很有自信。一般生蚝，如果是法国的，他们都很喜欢加那种红酒醋，就红红的那种酱，然后去搭配，可能也盖掉一些腥味。哇，它是整个，它的肉跟肉混在一起。哇！它自制 mix 黄油蟹。哈哈哈！什么脸？不好沾哦，不要太多。感觉只能浅沾呢。就是味道不错啊，但是醋很香哎，但就是。一开始那味道有点上头，加太多了。上头吗？上，这一下就上来了吗？这一下就上来，沾一点点，它会挑逗你的味蕾。我第一次吃到这样的生蚝，我先闻一下。哎，没有柠檬哎，没有柠檬。我以为它有抽几柠檬汁。我们里面的话是有做的一点酱油调味。因为柠檬的话是原味的，才会固定，然后放到汤上我们就没有固定。
了解。我先看你要看我吃吗？对，我先看你表演。先看我会不会出球。这个蛋黄好浓哦。很会打蛋。哇哦。怎么样？很好吃。你不吃吗？我要。怎么？你要吃吗？你要吃吗？我要，我要吃，我要吃。看你吃，觉得好幸福。对啊，为什么这样子？为什么那种幸福的感觉？都是模糊路，阿呆。为什么在此安定？我没有吃过这种版本的生蚝。他自己的生蚝本身很甘甜，很新鲜，很清爽，然后还有加这种蛋黄跟海胆的口感在里面。它不只是味道很新鲜，而且口感非常的有层次。第一段你会吃到那个海胆的鲜，因为他把海胆故意摆在前面，我感觉他这个是有经过精心设计的，那海胆的鲜会先出来。然后等你那个含一含那个海胆碎的进去之后，就变成生蚝的那个鲜甜，它是很有层次的鲜甜。我觉得它是一道料理，它不仅仅是一颗生蚝，它是一道料理。下来帮您上的是白酱的马祖蛋菜，谢哦。好大份啊！你这盘多少钱？这一盘的话是390加200块的料理。390哦，你们食材390。我第一次吃到鲜甜的蛋菜，是我以前遇到的蛋菜出了什么毛病吗？你常吃蛋菜吗？没有，我也不常吃，还是其实蛋菜就是这么好吃？是我们眼界太小啊？还是这一间的蛋菜真的是蛮……它这个不是调味的，它食材本身就是鲜的。那我边帮你尝最后一道龙虾披萨，上面的话是一整只的龙虾，把肉都取出来了，好可爱啊！好像玩具哦，就很像卡通里面。对啊，我平常是不太吃披萨的人，但这个看着挺有食欲的。我觉得它披萨是虽然是海鲜餐厅，那披萨算中上。水准在中上，是我喜欢的那种薄饼皮，我最讨厌那种厚的，那种厚的感觉在吃面的。不敢吃这块就饱了，所以我通常吃披萨我都不会吃这块，我也不但这个的话就可以吃。但它有一个小缺点，就是它上面料就只有起司而已，还有一块龙虾肉，可能就会有点腻，少了那种披萨应该有的丰富感。可以建议大家如果要点龙虾，配个白酱意大利面应该是最香的。我突然想到一个，你要去蘸对不对？蘸就刚。你就要准备蘸。比较多。非常好吃。我把它丢掉了。哇哦！我帮你加个菜。肉饼饼皮的，就侧边看起来有点像干贝，新鲜的龙虾肉就这样，会一块一块的，不会糊糊的，那种冷冻的啊，就是 Costco 买那种整只的龙虾尾，煮出来就糊糊的，它就不会像这样很结实的一块一块。饱餐一顿之后什么心情？一婷，好幸福啊、哦！真的吗？真的。你刚刚吃生蚝好像遇到一点小状况，因为它生蚝其实它那个豪华版就是整个一大太大了，对，太大了，所以以女生来讲的话，可能就会比较难吞。分开吃好像有点可惜，对对对，好像没有弯下就有点对不起这道料理，但是弯下对女生来说又有点辛苦。除了生蚝以外，你最喜欢哪一道料理？当然就是蛋菜。对，我今天也超爱蛋菜，对它超便宜。对，就是、我有点意外。它没有加料理的才390，然后加料理才200，就等于590。对啊，有点那道真的有点让我很惊艳。还有大闸蟹跟龙虾的表现也很 OK。那我们今天两个，你猜一下吃了多少？感觉要8-9千。8-9千，我也觉得可能要8-9千。对，但是刚刚我看了一下结账账单是。
5500块，但是这价钱没有包含那个一个蟹堡的那个大闸蟹，就是帮你挖好肉的。因为老板他们这个菜单是他说是刚上的，还没有定价，感觉那就比较对，就先招待给我们吃。我觉得这集很翻车，这经常不好吃的东西。对，就是看他有没有什么问题。照理来说是这样，对，照理来说是这样。翻车了，翻车了。除了生蚝太大颗，吞不下去以外，这好像也不算什么翻车点，这算什么点？没有，他没有掌握好 size，他可以给你小一点。哦，确实。在台北市吃海鲜的话，应该会是我的首选。我觉得人均2000块是一个坎，超过这个坎，你一定要非常好吃。不然我都会觉得很浪费钱，所以在人均2000块内可以吃到这种水平的活海鲜，而且还在台北市，我觉得是非常难以挑剔的。好，那这集的海鲜稽查员就在那边到一个段落，虽然有点小翻车，但是我相信结果应该算是双赢了，就是大家帮大家找到一间还很不错的店。那也很感谢依婷今天出来陪我们一起吃。好，那大家每天晚上也可以到 Twitch 频道去搜寻 ET1231，对，ET 底线1231依婷的频道。那我们下集再见哦，大家拜拜。拜拜。